分手三年，当我再次重逢曾经的挚爱，浓浓的窒息感涌上心头，看到他还是和以前一样，一时不知道是什么心情。既然缘分让我们遇到，就好好打个招呼吧。说吧，回来干啥来了？我们出差嘛，路过。分手不回来，出差回来。嗯，不行，回来。我就不该跟你说话，我走。等会儿，回家半年就破烂收拾你。我都不要了，你自己留。不行。也没回来就走了，王八蛋，我扎死你！可是我好想你，别离开。